好多朋友说程程，你怎么也不更新你家心愿视频呢？还想看你家新房呢。这两天忙着没有大更新，正好今天买了个新厨具过来，一会儿大家看我们的新厨房。在咱那拍着。我赶紧的去。好，你看程程怀孕了没？把他养胖了，都把他给养壮了嘞。是的，上回车价钱，这个客厅跟厨房这里都合格了。现在俺这个厨房还没彻底收拾好，但是不像以前一样，空气炸锅啊、微波炉啊、烤箱一放一堆，还占地方。而且给这个风格也不是太大，就想简单一点。这也是朋友们介绍俺买的美的雪儿破劳微蒸烤炸一体机，这个一体机微蒸烤炸4大功能合一，都不用准备以前的老4样了。而且它是台式的，可以随便移动，愿意放哪里放哪里。或者咱看放哪里呀？我感觉可以把这个自带的烤箱弄走，扔占地在这里。也行，光有烤箱功能，换了吗？这套橱柜俺当时买是人家车柜的，比较便宜，还送的烤箱。又按俺这个格局重新改造了一下子，到现在还没收拾完，这还都空着呢。先把机器放这里吧，一会儿烤点鸡翅，正好试试这个机器，一会儿给你放心回来能吃好了。那咱在这老远准备食材去。行。我现在真纠结，所以咱搬不搬过来啊？我也纠结。好好拾掇拾掇。俺现在新农村真好啊，城市有的村儿都有。对。先把鸡翅划下刀。先把腌腌。加点水和和，把它腌一会儿。妈，一会儿给我拔点生菜，我放鸡翅吃。哦，知道了，到时候我给你拔着。这个机器里边还是3.4不锈钢的嘞，我看容量还挺大的嘞，而且还带了40套食谱，挺方便的。每天咱想吃点嘛就做点嘛，一按键都搞定了。咱用空气炸，15分钟就行了，把它放进去。空气炸180度，20分钟就可以了。程程，把鸡翅炸完，再烤个鱼，鸡蛋整整。地方都不用开火了，全了。省事了这。人家都说咱这新房也不装修。我觉得这种大白墙都挺好的。虽然现在还没装，到时候装的话也是偏这种简单风格的，不想太复杂了。墙挂个花，挂个相框啊。对，这个地方基本都这样了，也不装了，这都去缺个餐桌，弄个餐桌就行了。是吧？现在这也没啥装头。后边准备把这一间给你儿做成儿童房，明年都上1年级了，该有自己的空间了。到时候再把这屋拾掇出来。朋友们，进门玄关这个地方给出主意，这个地方实在是不知道弄啥。挂大花。土吧，光一个花。当时设计时候没觉得，等真盖完了之后发现，其实有好多空间是特别浪费的。比如说进门这个地方这么大的地儿，干啥？没弄头。香味立马就出来了，看这玩意儿。哇塞，真是色香味俱全呀！不用放油都炸这么好，特别适合孩子吃。先把这个鱼烤上。用这个轻脂蒸烤，15分钟就行。就是它下边有个水盘，你把它加满水，然后在烤的过程中，它会喷出那个湿气来，给这个鱼补湿，烤出来不柴。它先烤着，我把这个吃，给大人老人孩子先吃去。吃鸡翅啦！好了，我想给奶奶拿起一个吃。好。哎，这个鸡翅。以后还想着奶奶的，谢谢七月。高兴。
尝尝。你留着点肚子哈，一会儿还有烤鱼，还有春卷，还有蒸蛋呢。有这里的呢。哎呀，行了。哇塞，看起来还挺嫩的。再把春卷给鸡蛋蒸一下子，这个是130度锅热蒸的，几分钟就行了。春卷蒸蛋出炉了。球球弹弹的。今天的晚饭，烤鱼、春卷、蒸蛋，还有鸡翅。不过鸡翅被雀儿吃光了，我们吃这些。妈，吃饭啦！哇塞，咱这紫薯跟南瓜小馒头真有食欲啊！你吃，你吃哪个馅的去？你给个南瓜小馒头行吧？给他修的。你这个妈妈给你的。我这你给吃了个粒儿哈。还有啊，给他一个，叫自己拿着。拿着饭他噎着。吃吧，往嘴里放。先往嘴里放。吃吧。咱这个南瓜小馒头跟这紫薯小馒头，俺家老二经常吃，然后他也特别爱吃这个，因为咱这个是用鲜白南瓜去皮儿，然后加上酵母加上面粉去蒸的哈，在蒸的过程中都没有加水，整个是蒸南瓜那些个水分在里边，所以它口感特别的好。打开之后，那种南瓜香味都出来了，吃到嘴里是那种特别松软，有南瓜香气，可能还有微甜的口感，因为咱这个白南瓜本身糖好吃，它有那个微甜的一个口感在里边。还有咱这个紫薯的，也是用鲜紫薯蒸好了，然后和面去做的紫薯小馒头。你看，像加点粗粮呀，或者给孩子加辅食啊，自己带菜啊，都可以吃这种粗粮小馒头。爱吃面食啊，没时间做呀，哎，都行。大宝贝也吃了，合适。紫薯好吃，南瓜好吃呢。都好吃。糖肉肉，我都这了。给你拿着。咬一口，我吃吧。他这倒数，你看，他这个时候热都是倒着来。他再能吃多半个，拿着我给他皮儿扒着。你，哎呦，你还有这一口。哎，好吃吧？好吃。你问弟弟你好吃，你个强话说的。咱这小馒头，做的大小的也特别适合小朋友去吃，50克一个。然后像俺家十一的话，一顿差不多能吃半个。然后成人的话，我一般一顿吃俩，因为特别的好吃。我能吃一个。对，他能吃一个，就是咱收了之后冷冻储存就行了。吃的时候打开再在上锅热了就行。如果你喜欢吃这种配料干净的呀，就是咱这紫薯跟南瓜都是用鲜紫薯、鲜南瓜去做的话，你就可以尝尝俺这个。俺这个一包的话是4个，配料表非常的干净，朋友们哈。吃过老朋友咱不用多说了，咱现在到时候是5包20个，可以给咱的孩子囤一囤，尝一尝。可以大个进去。妈妈，这里有。有一口我。哎呀，有一口，哎呀，我天嘞！哎，哎，吃到我嘴里头了。